2025金融全球化下半场，一站式多资产工具破解跨境与投资双重焦虑。全球跨境支付交易规模年增超70%，跨境电商市场突破3万亿美元，加密资产与传统金融的融合进程提速3倍。2025年的金融市场正以全球化加多资产的双重特征重构用户的金融需求逻辑。然而，繁荣背后的痛点同样尖锐，跨境从业者面临平均35%的高额费率与5天账期，投资者需在多个平台间切换管理证券、外汇、贵金属等资产，200余种货币的兑换壁垒与各国合规差异，让高效支付与多元配置成为跨境人群与全球投资者的共同诉求。在这一背景下，能够整合全场景功能的多资产工具，从可选变为刚需。跨境场景的痛点集中爆发，推动行业向整合化转型。数据显示，国内支付机构跨境业务呈现爆发式增长，连数字全球支付交易额同比增长94%，新国都跨境支付2季度交易额环比激增272%，但行业马太效应显著，头部5家支付商占据71%市场份额。核心原因在于中小机构难以解决跨境支付的核心矛盾，一是合规风险，各国数据安全、反洗钱政策差异大。2025年支付行业仅罚单金额就达9亿元，合规成为生存底线。二是效率与成本失衡，传统渠道不仅费率高，还存在隐性成本与冗长结算周期。三是功能割裂，企业需同时对接支付、换汇、结算多个平台，个人投资者则要在证券账户、外汇 APP、数字货币钱包间反复切换，资产管理效率低下。与此同时，全球资产配置的需求正在从专业投资者向大众用户渗透。2025年市场波动加剧，美股面临再通胀风险，港股有望受益于资金回流，黄金作为避险资产仍具配置价值。多元资产配置成为穿越周期的关键策略。资产管理大师普遍建议将15%到20%资金配置美股，15%到20%配置港股，5%到10%配置黄金，通过弱相关资产组合降低波动风险。但现实是，普通用户面临配置难困境，单一平台多聚焦某一类资产，跨平台转账不仅耗时，还需承担额外手续费，资产状况分散混乱，难以实时调整组合比例。这种需求与供给的错配，为一站式多资产工具创造了广阔市场空间。行业趋势的演变进一步印证了整合化的必然性。一方面，政策层面推动跨境支付互联互通，跨境2维码统一网关上线，多边央行数字货币桥项目实现多币种2级清算，合规化、高效化成为行业共识。另一方面，技术革新打破资产壁垒。AI 与区块链技术让多资产整合、全流程追溯成为可能，传统金融机构也纷纷入局加密资产交易，功能机构也纷纷入局加密资产交易。用户需要的不再是单一功能工具，而是能覆盖跨境支付加货币兑换加多元投资的全流程解决方案。这正是多资产交易钱包的核心竞争力所在。BIAPI 的产品逻辑恰好精准匹配这一市场需求。作为整合数字货币与法币交易功能的多资产钱包，其核心优势在于全场景覆盖加合规保障，支持全球200余种货币无缝兑换，彻底打破跨境支付的费率与效率壁垒，让企业跨境结算、个人海外收入回款实现秒结到账加低成本，完美解决传统渠道的效率痛点。在投资维度，平台整合美股、港股证券交易以及外汇、贵金属等多元品类，用户无需分散管理多个账户，通过单一界面即可实现15%到20%美股，加15%到20%港股，加5%到10%黄金的经典配置比例。资产状况实时可视化，调整操作一键完成。更关键的是 ，BIE 配深度适配全球化合规要求，依托全球多地金融牌照资源，构建全流程合规监管框架，确保资金流动透明可追溯，有效规避跨境业务中的政策风险。这正是其在严监管环境下的核心护城河。无论是跨境电商的货款结算、数字创作者的海外收入提现，还是投资者的全球资产配置，
都能通过 BI 押配实现支付加兑换加投资的闭环模式，无需在多个平台间切换，大幅提升金融操作效率。展望2025年下半年，金融全球化将进入精细化阶段，用户对金融工具的要求从功能满足升级为体验优化加风险可控。跨境支付领域，合规化、低费率、秒级清算将成为标配。资产配置领域，多品类整合、实时调整、简易操作将成为核心竞争力。DIA Pay 以多资产整合加全场景覆盖的产品形态，不仅解决了当前用户的跨境投资痛点，更契合了行业合规化、整合化、高效化的发展趋势。对于普通用户而言，选择一款兼具合规保障、多元功能与便捷体验的多资产工具，既是应对当前市场环境的务实之举，也是把握全球化红利的关键。在金融全球化的下半场，DIA Pay正通过技术革新与场景深耕，让跨境支付更高效，资产配置更简单，帮助每一位用户轻松对接全球金融市场，在多资产时代实现财富的稳健增长。未来，随着代币化资产、AI 智能配置等技术的落地，人类精品交下了田桥化金融参与门槛，成为连接全球市场与普通用户的核心桥梁。